今天要来个久违的开箱，开箱的就是我们蜡笔小新最爱的饼干——鳄鱼山先生巧克力饼干。那吃起来感觉怎么样呢？真的好甜哦！它吃起来感觉有点像是那个……哦，我知道，乖乖。饼干吃起来还蛮好吃的，很适合给小朋友吃，或者是出去野餐什么的，可以当一个零嘴。不过一定要配茶，因为它真的是偏甜。刚刚抽到的是这个，它这里就是它的附赠的一个贴纸，大家有看到吗？这是我们的一个巧克力饼干附赠的一个贴纸，所以如果喜欢收集他们的贴纸的话，千万不能错过。OK， 今天开箱都到这边结束了。那如果喜欢这个巧克力饼干的话，可以到船长代购，或者是直接私讯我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